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街机平台的轻版动作游戏《午夜杀生》，一共3个人物可以选择。好吧，只有一个，我选择了道士赵红华。这款游戏的招式还是非常多的，最特色的系统就是蓄力。你可以蓄力之后松开，发动一个蓄力的攻击，也可以跳起来发动，甚至可以抓住敌人之后发动蓄力的投技。如果是2个人一起玩的话，还可以发动合体技。游戏一共3个操作键，分别是跳跃、攻击，还有一个超杀键。超杀需要消耗大量的血量，但是它会发动一个全屏的攻击力很高的大招。另外你也可以 AB 来使用一个常规的耗血技。地面这个道具捡取了之后，下一次攻击肯定是一个会心一击。我这里发动了一个全屏的超杀，大家看血量，血量来到1/2以下，可以通过蓄力来发动乱舞技。这里我利用了 BOSS AI 的缺陷，起身之后他大概率会攻击咱们一下，咱们利用 AB 来躲掉他的攻击，然后再抓住 BOSS 进行追打。这个套路对付很多的 BOSS 都有用。第一关的 BOSS 科学怪人。这款游戏不只是有僵尸啊，你还能够见到很多其他的怪物。主人公团队的组成也能说明这一点。3个人物分别是怪物猎人杰克、吸血鬼猎人克里斯托弗，还有驱魔道士赵红华。这3个人组成的小队就叫做暗夜杀手，也就是本作的标题。咱们解决了科学怪人，来到了第2关。第2关的 BOSS 明显是一个吸血鬼。这款游戏的剧情就是，某一天突然地球上出现了大量的怪物，人类在怪物的袭击之下苟延残喘，马上就要坚持不住了。这个时候，主人公的退魔3人组就出现了。也不知道他们早干嘛去了呀。我刚刚使用了一个跳跃下攻击，这招如果敌方没挂的话，可以把对面的小兵打到地面以下，只剩一个头，咱们再进行追打。这让我想起了忍者蛙与双截龙，里边也有类似的要素。这个场景是一个竞速的关卡，平 A 变成了蓄力攻击，范围非常广。这里是第2关的小 BOSS， 就是一个傀儡师啊。但是这款游戏的 BOSS 好像都没有名字，大家注意屏幕下方他们的血条的位置，上面是敌人1还有敌人2，这也太没有排面了吧。既然 BOSS 是2个，我就发动 AB 来打了。AB 的话，发动之后还能够移动。这样打2个还是很方便的。这里只是小 BOSS 啊。手提箱里边不一定装着什么道具。我发动攻击的时候，如果出现了一个斩，那就说明这次攻击是一个会心攻击，输出很高。捡到了一盘饺子。这个游戏有一个很特别的设定，3个主人公在捡到不同的回血道具的时候，回的血量是不一样的。你像饺子这种东方食品，对于赵红华来说就是最好的回血道具了。本关的 BOSS 石头人，石头人非常的硬，
但是呢，它也有缺陷，就是脑袋是石头做的，所以说不大聪明的样子啊。我这里已经懒得用 AB 了，直接稍微窜一下 Y 轴，他竟然召唤了这么多僵尸，给了他一记大招，这大招好伤啊！当咱们的血量所剩无几，已经放不出来大招的情况之下，你再次按底下超杀键的话，那人物会进行防御。利用这一点可以驱死吸血鬼的 BOSS。下一关可以给大家演示，这里就是一个奖励关了，打地鼠僵尸版。这关我好像从来也没有打全过，但是无所谓，只涉及到分数啊。他竟然判定我赢了，我好像漏下了好几个呀。这里来到了德库拉，哦不对，来到了吸血鬼的城堡。游戏的流程应该是7关，如果打最高难度的话，我应该会打半个多小时，但是我现在选择的就是默认的普通难度。这样的话，咱们有望25分钟之内把它通关，那就不分期了呀。这里出现了新类型的敌人，看起来是精英怪，个子很高大。这种刽子手是有2个皮肤的，另外还有一个版本。好大的铡刀啊！能够看见有的敌人浑身是火，他是不能碰的，碰的话就会掉血。刚刚这一招我抓到敌人之后常用，使用方法是抓住敌人之后按下按跳，就会施展出一招兔子蹬鹰。红华毕竟是一个敏捷型的角色，不是力量见长的，所以说他的招式里边会有很多这种技巧型的招式。另外大家注意他的平 A 非常像快打旋风的凯啊。我刚才是被砍了一下嘛，感觉血量迅速的消失了一块。这款游戏的难点还是有，需要注意2个方面。首先就是你在什么时机来发动这个超杀。整个游戏当中是有一些关键点的，它会给你回血的道具。另外也会出现大量的敌人，就是你释放超杀最好的时机。另外有一点就是这款游戏非常依赖 Y 轴，除了一些特别的 BOSS 打法之外，不要在正面接近敌人，因为本作小兵的攻击倾向非常的明显，一旦你进入攻击的范围，很快就会出手。这里是一场小 BOSS 战，同样利用 AB 来骗无敌。AB 我是设定了一个快捷键，所以说这个打法就显得非常实用。这款游戏也能看到借鉴了很多其他游戏的元素。刚刚打倒这个小胖子，看起来非常像《饿狼传说》的陈先生，尤其是他刚才用肚皮从天而降的一招，简直是神还原。另外大家注意，这些画也是能够移动的，并且有攻击能力。这关不愧是恶魔城啊！打出来一个小火人，刚才被我踢倒这个货应该是狼人，算是游戏当中比较难对付的小兵了。但是咱们可以利用摆拳，这个摆拳可以不回头，只是咱们不出
拳头最后的终结技。红华平 A 最后终结技是给敌方的脑门上贴上一个符，但是终结狼人的时候也用这招，就显着不是很科学了。前方不远 BOSS 战，本关的 BOSS 咱们需要利用到防御，所以说血量在这个时候就变成了负担。吸血鬼登场，他的血量还是很多的，一格都没装下呀。超杀也可以跳起来放，跳起来放的形态不大一样。好的，咱们的血量空了，这里等他起身，咱们就防御。已经挂了，趁着血量少，给大家演示一下他的强力的蓄力技能。这种技能出场的机会不是很多。来到了第4关，打倒吸血鬼之后，吸血鬼告诉咱们，引起这些混乱的原因是因为有2扇黑暗之门被打开了。大家注意，地上的法阵就是其中的一扇黑暗之门。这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本关版面非常的短，这里就是本关的 BOSS 战了。本关的 BOSS 战很特别，这2个家伙共用一个血条。而且这个血量看起来比较抗打呀，难得他们2个站在一起了，所以还是利用一下骗无敌。这2次的无敌我没有骗到啊，都踢到人了。来一发超杀吧！打完，第4关真的非常短。大家注意这扇黑暗之门，一会儿主人公们要利用赵红华的符咒来把它封印住。听起来这个封印的手段不是很靠谱啊！给续作留下了剧情上的可能。现在主人公一行想要乘坐飞机来前往第2扇黑暗之门，但是在空中就被这些怪物袭击了。这个地方不大好处理，2个精英怪加上一个小冰人，有可能是小火人，只不过火焰的颜色是蓝色的。这个 BOSS 之前出场过 ，AB 骗无敌的套路仍然是有效的。我有预感，这个飞机是一定要坠毁的。敌方也使用了空中的交通工具，这里判断好敌方刀手的落点。如果是高难度模式的话，这里是一起跳下来2个敌人，但是他俩落点几乎是一样的，所以说打法还是没变。守株待兔，但是挥拳的时候不能太早，对面如果没落地就被打到的话是会倒地的，耽误咱们输出的时间。
地方有好多敌人啊，而且地面有回血的道具，直接放一个超杀吧。BOSS 战了 ，BOSS 竟然要打一个法老木乃伊。大家注意，他走路的姿势非常像街头霸王的维嘉。打他的套路，跑动攻击，然后抓住，或者是平 A 之后再抓住。这个套路后面打最终 BOSS 的时候也好用。出跑动攻击的时机要早一点，如果晚的话，很可能会被 BOSS 抓住的。其实游戏往往就是靠这些细节，出招早一点、晚一点，站位正一点、偏一点，区别是很大的。第5关打完了，咱们要来一个奖励关。大家注意，后面的观众也都是僵尸。我感觉近年是有一股僵尸热潮的，包括电视剧还有游戏。但是本作是发售于1993年的。第6关，第6关是一个 BOSS Rush 的关卡。咱们在本关会打到很多之前关卡之中出场过的 BOSS。这里有4个精英怪，所以放了一个超杀还是很值的。这里要打第1个小 BOSS， 死神召唤的。大家注意，它的血量只有半格，因为 BOSS Rush 环节的 BOSS 呢，一般不会给你满血量的。而且我现在是一个普通的难度。说到游戏难度，我真的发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，就是经常你可以在评论或者弹幕里发现有人说，你把难度调到最简单了，高难度根本不是这样的。其实我感觉这种说法对游戏的难度一无所知啊。所以一般在游戏的开头，我都会介绍一下这次视频录制的是什么难度。比如说现在这款《午夜杀生》，我录制的是普通难度。世界往往就这么奇妙啊！自己游戏水平越高的人，往往越关注别人玩游戏的难度。其实他自己连普通难度和简单难度都分不清。我觉得关注点还是应该放在游戏的打法上。我玩这款游戏就是去看高手玩的视频，学人家打 BOSS 的打法，还有在什么节点来放超杀。虽然看高手的反应，还有各种操作，咱们这些普通玩家是模仿不来的，但是学习他们的打法，有样学样，对我自己的帮助还是很大的。因为我当年玩这款游戏是需要接币才能通关的，但是现在我感觉一命打个普通难度，压力也不是很大。这里又召唤出了第1关的小 BOSS， 这个 BOSS 感觉更脆了，一发飞行道具带走。本关的超杀我放了几次了，放这个东西真的是爽啊！我建议有压力的小伙伴可以自己玩一下这款游戏，然后开一个无限血量的金手指，把你的血量锁定。整个游戏的流程就是用大招来打下来，超级的解压。游戏嘛，就是为玩家服务的。这里又好多人，我又需要放一发了。回血道具，大家注意地面那个蓝瓶，
它是有毒的。这里打完 BOSS 之后，马上要去回血，否则咱们就空血进入下一个版面了。血量直接回满。这里就是本关的 BOSS 战了，死神。我感觉这两个 BOSS 的顺序有问题。吸血鬼嘛，先打死神，然后再打吸血鬼伯爵。你这样的话是死神造反了吧？到底谁是老大呀？分不清大小王了。死神的打法仍然是 AB 天无敌，他 AB 的节奏还是很好掌握的。再加上我的 AB 是一个快捷键，另外呢，我也开了连发。我玩游戏就是这样，经常借助很多其他的东西。之前也给大家录制过很多的改版游戏，比如说恐龙快打无限弹药的。其实真的要感谢这个时代，你不仅能够轻易的在网上找到很多童年的游戏进行回顾，并且你也可以利用很多的工具来实现小的时候只存在于脑海里的、只能想一想的玩法。这里我使用的就是百拳的性质，不出终结技。但是这个百拳的节奏结束的要早一点，需要稍稍练习适应一下。前方这里就是 BOSS 战了，他脚下的就是第二扇黑暗之门。这个 BOSS 是邪灵阿尔兹。打开黑暗之门的目的就是想让地球变成死亡的世界。打他的打法和法老是一样的。如果想要输出多一点，那可以跑动攻击之后平 A 一套，然后再抓人。这里只是他的第一形态，第二形态是一个类似于竞速的关卡，咱们需要在跑动中把它干掉。打出彗星攻击的话，输出真的很高啊！跳跃来一发超杀吧。打完最终 BOSS 之后，来一段非常俗套的剧情，就是基地要爆炸了，咱们要跑出去。这里你能想到很多当年玩的游戏，包括恐龙快打、沙罗曼蛇等等。BOSS 就剩下上半身了，还出来打架。上半身我是不怕的，我怕下半身。这样的话，基地爆炸了，这些怪物都尘归尘，土归土了。那好吧，这样一款街机平台的轻版动作游戏《午夜杀生》就给大家录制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个游戏再见。